根据媒体 San Jose Spotlight 的分析，自从2021年7月以来，南湾圣塔克拉拉县至今已经有接近16800个高科技员工被裁员。数据显示，后疫情时代，该县的劳工受到重创。古林佳的报道。后疫情时代，矽谷的劳工受到重创，尤其是高科技员工。根据 San Jose Spotlight 分析一项通报系统 WARN 的数据，发现自2021年7月以来，圣塔克拉拉县已经有接近16800个高科技员工被裁员。这项 WARN 系统全名是 Worker Adjustment and Retraining Notification。根据加州法律规定，雇用100人或以上员工的公司在裁员时必须向该系统通报。目前的最新数据在2月7日更新，其中圣塔克拉拉县2021年7月到2022年6月高科技公司一共裁员750人，2022年7月到2023年6月高科技公司一共裁员9068人，2023年7月到今年2月则裁了6837人。政府及商界领袖地区组织 Joint Venture Silicon Valley 执行长 Russell Hancock 向 San Jose Spotlight 表示，矽谷在疫情期间产品需求激增，公司招聘也随之蓬勃，使该地区的市值飙升至前所未闻的16万亿美元。随着疫情回归常态，同样的物品需求减少，公司便不可能再持续成长。Hancock 强调，矽谷的劳动力高达150万人，最近的裁员数字还是属于比较低的比例，也好过2000年网络泡沫破裂的情况。因此他认为，目前的裁员潮不算危机，而是一种 recalibration， 重新校准。26台记者古林佳报道。